这个美军居然干出这种糗事哈，这比印度还糗哈，印度已经够糗了。它确实在机头应该装雷达这个地方，装了跟哑铃一样的配重块头尾这个地方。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形发生呢？这批的 F-35战机哈是洛克希德马丁生产的第17批的战机，按理是最新出来的战机。那它整个作战系统叫 Block 4哈。第4代，所以以前它在这上面装了雷达，叫做 APG 81这款的雷达。那这款雷达是旧式的雷达，它的用的元素是砷化镓。好，今天在军事上面带观众朋友来特别关心到的是美军跟英澳等的空军在这几天呢，就在内华达州完成了一个军演，这个是红旗军演，动员的人数其实也相当的多，达到了3000多名的这个官兵，还有100多架的一个战机。亮点我们等一下一起来看，这一次是结合了空中、网络跟太空战的一个情境。好，特别看到亮点是扮演拿这个 F-35美军首次派出了 F-35来扮演中国大陆的歼35，来挑战应对来自于大陆的歼20跟歼35的威胁。我们也来看到细节的部分，在这一次的盟军打击部队里面，主要是由美澳的 F-35战机，还有英国的台风战机一起来做的演练，当中包括了关键基础设施，还有摧毁雷达跟防空系统等等。在这一场军演结束之后，我们来看到他们又有了美英澳的下一场军演，这个军演叫做竹鹰军演，地点也不同了，移师到了东太平洋，参与人数更是非常多，超过了1万人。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了 F-35为什么这个时候要办歼35，能够完整的模拟中国大陆的5代机吗？今天也就中美的5代机来做一个较量，委员怎么看？每一种空军的演习啊，这个找自己的战斗机来模拟对方的战斗机，这是常态的工作啊。因为你基本上你美军手上也没有什么歼35啊、歼20啊，然后中国空军手上也没有 F-35啊，也没有F-22都没有哈，所以一定要找自己的战机来模拟。可是你要了解到哈，尽管是第5代的战机，不可能有两个飞机啊，它的功能完全一样，不可能，就因为2个设计理念各方面不太一样哈。比如说那个。对这个歼35比较强调制空，然后 F-35比较强调空中的这种感测平台，2个功能设计下，那各有优缺点，没有说这个谁好谁坏的问题。好，所以这个对于这个F-35哈，它拿来模拟这个歼35，只能模拟一部分，有一部分还要找那个 F-16来补充啊，如果进展。近战的时候，F-22近战不行了，对，近战的时候也要去这个模拟，一样的，这个中国的解放军哈，如果要来这个对跟 F-35来对战的话，他也一样的，他可能也要找那个自己的歼20是吧哈，来模拟 F-35，可是光这样不够，因为性能上没有办法完全画上等号，所以有些地方它用歼16，甚至有些地方用比较近战也要用歼10C，好，这个是一个很常态，所以说你光用这个 F-35就要完全模拟歼35，不可能，能够像个80%就不错了啊，或者搞不好80%都没有啊，搞不好像个60%、70%，那你剩下这一步应该怎么办啊？搞不好还要找那个 F-16来弥补啊，哈，比如说像那演员演到一半啊。这个要跳下去，找个替身上场，然后类似这种情形都会有哈，所以他演习科目很多了哈。那没有一种飞机完全不能模拟，可以，但是没有一种飞机可以完全模拟到跟对方一模一样，那也不可能。所以这2个就是要看演习科目、作战场域，好，还有真的是目的是你要在抢空域制空，还是说你要去攻击后面更远的这个目标啊，要突穿所以每一个演习科目不一样，可能要找那个不同的这个机型来模拟，因为很有趣说这些战斗机的机型大部分各有它的特点。那时候有些特点，我这个特点跟你那个机型的特点某个很像，那比如说我机动能力，那 F-35机动能力都不行了，那可是 F-22的机动能力又比较强，
所以这个东西都是组合式的啊，所以扮演这个算是 OK 啦，但是大概60%多而已吧。好，这个是在美军上面的布局，美军战机的布局。那其实现在也被发现说，美军现在战机上面是不是有它的一个缺点呢？因为呢，这个是军工体系部分交付的 F-35被发现没有装有源相控阵雷达。那这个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洛克希德马丁是用这个配重块来顶替雷达，硬交给了军方。现在根据了解呢，如果在使用这种配重块之下，在高强度的电子战之下，其实会有这个致命的弱点，就是会让作战风险升高，后续的维修负担也会更加重，是这样吗？厉将军怎么看？我想说有图有真相哈，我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图，这个美军居然干出这种糗事哈，这比印度还糗哈，印度已经够糗了，各位可以看一下哈，它确实在机头应该装雷达这个地方，装了跟哑铃一样的配重块，头尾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哈，这有图有真相。是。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形发生呢？这批的 F-35战机是洛克希德马丁生产的第17批的战机，按理是最新出来的战机。那它整个作战系统叫 Block 4第4代，对不对？所以以前它在这上面装的雷达叫做 APG-81这款的雷达。那这款雷达是旧式的雷达，它的用的元素是砷化镓这个锌化镓这种系统。那这次来讲的话它升级 Block 4以后，它用的雷达叫 APG-85这款有源震控相位雷达。那它用的原料叫做氮化镓我们说这个讲到氮化镓，可能大家就了解了。对，镓锗其实它不是稀土，可是也是中国提供卖给美国的稀有的金属元素。那它没有这个元素之后，它就没有办法做出 AGP-85这款雷达。可是我整个系统都已经设计了，那我这个雷达我就没办法装上去。因为整个战机的所有作战系统一定是跟雷达联动在一起的嘛。当你没有这个雷达系统的话，这个系统不一样，那你飞行员上面的动态感知的状况都会不一样。好，那这种状况下，大家就问说，那可不可以把旧款的雷达装上去？就还是装原来81？不行因为原来那个雷达整个这个系统都已经改变了，你必须就是要装上这款雷达才能够作用。那为什么旧款雷达不能装上去以后，那你就空着嘛？为什么要装上配重块呢？我跟各位讲，你看飞机，我们现在的战机，你看到它起落架是前面一个轮子，后面2个轮子。那以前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我们看到飞机什么样子？前面2个轮子，后面1个轮子。所以说飞机它的重量是有它的这种原理在里面。你如果说是配重不一样的话，那你起飞就会受到影响。所谓的这种头轻脚重那你起飞的角度方向就会不一样。所以你那个地方你不要看了，一个雷达重量大概也有将近70公斤左右。如果说这70公斤的重量不对的话，你飞行的姿态、操作的方向就会不一样。所以我觉得这是美国不得已必须让这个前面那边它没有雷达，它还是要卖它先装一个这个金属的配重比在上面，让飞机可以起飞操作。可是这种飞机是没办法作战的，那不是说是会降低作战风险，是完全不能作战。你想想看，一架战机上去在天空上面没有眼睛，它怎么打仗啊？它只能凭飞行员的眼睛去看了，没有雷达不就等于是没有眼睛吗？那这个飞行员自己本身的雷达，就算他是远视眼好了，就算给他戴个望远镜好了，他还是没办法作战的。所以目前我们看到美国军工确实是在这方面，因为跟中国之间搞这个贸易战那更不要讲稀土了，光这个稀有金属氮、镓、锗这几种东西就把美国军工卡得死死，然后让美国的这个军火业做出这么丢脸的动作，用配重块，那真的是全世界当作笑话在看。
好，现在这个 F-35使用是配重块，根据了解也是因为它的这个供应链的生产没有办法跟上。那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刚刚其实将军也特别提到了，因为中国大陆它限制了它的稀土哦，所以影响了接下来 F-35它所需要的许多的元件。那这当中包括 F-35的雷达需要的就是它的高功率的微波元件跟4伏电机，都是靠稀土的成分的。那现在中国大陆等于扣在手中嘛，让它没有办法拿到。那其实过去 F-35还有这个战斧巡弋飞弹也是需要稀土，那个时候只能跟谁来买呢？就是法国一家破产工厂数十年前所留下来的山的这个废料，当时是说只能撑1年，那现在又碰到这样的状况，赖老师又怎么看？我觉得美国都用国家安全法的理由啊，对中国大陆很多限制嘛。例如说啊，他对于中国的半导体啊，他就说这是国家安全法规定不能给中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不管是工具机、光刻机什么都不准卖甚至先进的3奈米的都不准卖。那中国大陆也一样嘛，用国家安全的理由，所以对于重要的稀土都做管制。过去美国是采用这种走私就是从这个边境里面走私大量的中国的稀土。那中国大陆现在在走私这个部分加强管制的很严。所以他在这个部分偷中国的东西就不容易了。是。那偷中国东西不容易以后呢，那你可以看到他法国的这个倒闭的工厂的原料也用完了，那他怎么办？当然不够了。那但是大陆的这个稀土的出口只给你民间的企业，不给你军工企业，而民间的企业的稀土你必须要报，中国大陆要去核查，而且你的使用量配比都要提报。如果你不提报你的使用量、你的配比，而且中国还要看你的产品最后生产出来的有多少，是不是跟他给你的公斤是不是一样？而且是不是说你一次就能够拿到1年的？现在改用就是1个月、2个月给你，就是你这个月快用完了，你再来申请。那中国大陆就会去看你有没有合格的、合规的申请。好，接下来看到这个美国霸权哦，恶霸川普对外扩张转移，是不是内部已经要失序了呢？因为现在呢，最新消息，这个美国的军费暴冲到1.5兆美元之外，现在在看说，接下来这个川普美国他要进军的国家，还包括了格陵兰跟加拿大，会不会都难逃魔掌呢？因为我们赶快来看到最新消息，川普上任回归白宫不到1年的时间，他的野心已经失控了。最新他在社群直接宣告说，2027年的军事预算提升到1.5兆美元。他说要打造美国长久以来理应拥有的梦幻军队。好，这个梦幻军队呢，比起这个去年的9010亿美元，再暴增了5成以上的一个金额哦。那我们也看到他上任1年来做了哪一些事情呢？其实已经轰炸了，一共是7个国家，包括了委内瑞拉大家知道的之外，还有叙利亚、伊拉克、伊朗跟奈及利亚、也门等等的国家。他也公开的扬言说，不排除接下来会用武力并吞格陵兰。他也多次的提到会把加拿大变成美国的第51州。其实这2个国家现在也都蛮紧张的。更讽刺的是，面对于川普的喊话，欧洲国家却没有任何一点点的声音，不管是指欧洲或者是日本国家，全部都噤声。但是当中国他在说他的军费不断的成长的时候，这些国家就是不断的痛批中国，威胁世界。好，所以节目一开始，请教赖老师怎么看美国现在扩张，不管是在军费上面，它是要扩张主义全面正式的启动了吗？怎么看欧洲国家的集体晋升？欧洲国家他们原本就是一个双标的国家，他们原本就是很虚伪。我在欧洲待那么多年，他们西方人本来就是西方的政府本来都是一个虚伪的政府，跟西方人没关，这很特别。西方人是当他成为一般百姓的时候，人很好，讲诚信，讲法律讲规矩。我这是讲实在话，可是当他从政以后，他就变成另外一套人，都成为马基维里的信徒，满口谎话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种，我觉得可以作为这个社会学跟政治社会学的一个调查对象就是为什么当他成为正常人的时候是还不错的，欧洲人都是讲人权、讲法治，怎么成为政客以后呢，都变成另外一个魔鬼这个是很有意思。好。
我们来看看是这样子，川普，美国的总统历届以来，奥巴马他发现他们的政府债台高筑，所以快要破产，危险，因此他把他的国防经费定在5500亿作为天花板，不要超过这个钱，最多5600亿左右。那他用这个控制防卫预算来去解决他的债务问题。可是他后来的不孝子孙啊，就叫拜登啊，虽然年纪比他大，但是呢，后来的第2任的接班人，我讲是民主党的，他就把它成长到8800亿，美国的政府的债务负担一直在扩大。到了川普的时候，又扩张到9100亿，债务负担在扩大。现在他食髓知味了，他觉得钱多花在军事上，因为他想要做的东西太多了。他想要打造梦幻的这个新一代的导弹驱逐舰，他想要再打造梦幻的第6代的这个战机，他想要的东西太多了，他还要登陆月球，他想要的东西太多。结果9100亿不够用，他现在要提高到15000亿美元左右，这个一定会让美国的债务负担更重。他说：“我用我的关税来支付这个钱，这是假话，因为他去年的关税也不过就是2000多亿，怎么可能来去支付他所要多增加的那将近6000亿美元的这个经费？”好，所以我个人认为，他这个预算能不能完全通过？在国会里面有的争论。第二个就是他要确保他不会跛押。对。今年11月的选举的时候不会跛押。第3个就是您提到的欧美的他的盟友就是欧洲人跟日本人为什么都晋升？这些国家我刚刚讲的，他们本来就是双标党，就是双标国，他们本来就是没有道德的国家，他们永远就是欺负发展中的国家。指责发展中的国家，然后他们自己本身带头违法乱政，然后指责对方违法乱政。这些人就是每天喷的古龙水然后头发拨的那个弄得很像我这样那么整齐，全身喷满香水，但是呢，永远都是满嘴仁义道德，但干的都是见不得人，不是我，是讲的是那些。这个日本跟欧洲的政客，所以我觉得对于那些人，他们已经道德破产了。我个人觉得他们的讲话在国际间，他们根本已经没有影响力了。大家不会再把欧洲人、日本人他们当成一回事了。好，所以我们看到川普不断的增加他的军费，扩充在世界的版图，这是目前川普的最新的野心，一直持续的在各地开战、点火等等。但是我们也要来看到，他现在点名的几个国家，不管是这个格陵兰或者是加拿大，其实这2个国家我们刚刚提到都很紧张嘛。那有关于北约的战力跟美国来做比较，能打得过美国吗？答案恐怕还是不行的。我们来看到稍微做一个分析，这是来自于新闻周刊美国媒体做的一个。不管是空军陆军跟海军的一个比较，首先在战机上面，美国的战机高达超过了1400架，我们看到其他的国家远远不如美国，不管是英国或者是法国的，或者是土耳其300架，波兰等等，远远都不如美国。再来看到我刚刚说了嘛，空军、陆军跟海军，陆军美国有50万的陆军，远远超过北约盟友，还有2600台的主力战车，1万多台的装甲运兵车，那英国、法国只有200台左右。海军呢，美国有11艘航空母舰跟65艘的潜艇，那么英国只有2艘的航空母舰跟4艘可以携带核弹头的潜艇，加拿大则是有4艘的潜艇，所以我们看到在军力上面还是远远的不及美国的。如果川普他说他要并吞格陵兰、加拿大，北约挡得住吗？厉将军怎么看？其实这个如果说拿美国跟北约这些国家，就这个表面上面数字来比较的话，我觉得是不切实际的。最重要的是，你这些军力，你可不可以在你所望的时间投入你所望的地点？所以欧洲这些国家，大概不管它陆海空的战力，不可能是在决战所需要的关键时刻，能够投入到格陵兰来做格陵兰的保卫战。但是我特别要强调，美军确实有这个实力，投入他所望的部队，在他所望的时间。为什么？因为美军我们都知道，他有一点我很佩服他们，你不得不佩服这个国家军事它的强项，
它总共有11个战略司令部，我们常常听到了中央司令部啦、印太司令部啦、这个欧洲司令部啦，它其中有一个司令部叫运输司令部，所以你看它这个作战讲究是后勤跟补给，所以它有一个后勤运输司令部，就专门将它，你看这些部队，它要投入多少就有投入多少，有一个专责的单位来做战力的投送，所以美军要做的是绝对是欧洲这些国家挡不到的。第二个美军需不需要对格陵兰动手？我认为他不需要，他用买的就可以买下来了。卢比奥也讲的话，我们可以用买的。这个你知道我算过，格陵兰人口不过是57000人而已。那如果说一个人花100万美金好了，总共也不过就是570亿美金，570亿美金你能够拿下一个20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其实是 CP 值很高的、很划算的。你只要每个人发给他100万美金就够。可是卢比奥虽然说讲了他要买，但是白宫的反过来讲说，我们不排除用军事力量来夺取。所以从这句话我们就看得出来，这个北约国家没有能力跟你对抗，也不会跟你对抗。然后你卢比奥用买的也可以买下来，但是为什么白宫还要讲说不排除用武力的方式来获取呢？我觉得纯粹就是满足这个川普他那种这个在远古时代，像亚历山大大帝那种开疆辟土，靠着一场战争来开疆辟土，在这个以后历史上面留下他是这个霸王的这种英名。你看他开战到现在，他已经打了7个国家，这7个国家有一个共同的特征，都是弱小的国家。那格陵兰当然也是弱小国家。我觉得从川普来讲他真的是很幼稚你看他要造所谓川普级的战舰，4万吨级的那种，满足他的个人的军事上小时候的梦想。那他现在一定坚持要用武力来夺取格陵兰，他会不会做？我认为他会做。他做这个事情的目的，只是为了他以后希望在历史上面，他可以跟亚历山大这些帝王能够齐名。所以欧洲这些国家之所以不敢讲话，我想他们也看出来，他真的会这样做，只是大家到时候不晓得怎么办因为以欧洲的军力，平常讲真的是不足以跟美军来做抗衡，也不会去做抗衡了，因为现在防守格陵兰岛的就是美军有200万的200个人的美军，你叫美军去攻击美军，还是美军去抵抗美军？我觉得这都是一些我们讲的这个在旁边旁观者看的一些风凉话了可是事实上，我觉得川普只是为了满足他个人帝王的思想而已。好，所以一方面我们看到川普的种种这种扩张的野心，除了满足个人的帝王私欲之外，另外一方面是不是他也在为接下来的期中选举做好准备呢？因为其实现在美国的内部经济也是一团乱，所以呢，川普会不会想要借由这些方式来挽救他的一些民调呢？我们来看到目前美国的经济物价。好，来看到画面上标上了40年新高 ，K 型化的极端经济，收入最高10%的家庭，他们其实贡献近半的消费支出，连这些350种的药物价格不断的狂涨，让人民的压力非常的大。那川普现在其实也是在不断的打击民主党最新消息我们看到，他打击民主党政府之外，还有联邦2000名的干员直接空降明尼苏达，他也冻结了5个民主党州在当地的所有社福跟这个托育相关的补助，他自己也承认说了啦，他说输了就会被弹劾。委员怎么看？难得有一个美国总统干没有1年多就把内政搞得乱七八糟。当然，这个最重要的源头就是2个第一个就是因为他搞关税政策，然后搞这些科技产品的对抗。对。因为本来以为说商级300，商人这个700，现在几乎是平分一半，自己受伤就很重那这种因为关税问题产生的物价，而且这个物价都是那种生活性的，不是那种什么汽油之类的东西，都是食物啦、咖啡啦或者牛肉老百姓当然会气得不得了你就搞什么名堂？我本来从巴西买很便宜，现在你加税以后。那巴西要么就是加价卖给你，要么就转卖给别人。那你说看哪一样不会涨那像中国就趁便宜赶快买了很多，所以他们更是陷入生活上的困难。社会上因为股票涨，有钱人穿游泳，没有钱人民主党那就会举行这个分隔，而且他狂打所谓的社会福利，很多的社会福利要缩水了。那你
1个、2个、3个加起来的话，就会非常的贫困。那因为内政实在是搞得太失败了，他就想要去搞一个海外的成绩啊，来取悦他的基本选民。因为共和党选民就有这种帝国主义的思想，那不是说民主党没有，民主党喜欢干涉人家，哎，对，所以这个对于川普来讲哦，他现在让美国人觉得，哎，美国就是可以变成委内瑞拉的宗主国啊，你看委内瑞拉都要听美国的。啊，这个已经成为事实，我们就不用去讨论了。那下一个是什么？伊朗啊，下一个伊朗，既可以讨好美国的犹太人啊，然后又可以让很多国家觉得我还是中东老大。这一点他想要在耀武扬威的，因为格陵兰他早已经跟丹麦政府在2000几年的时候就签了一个条约，或者叫格陵兰法令。这个法令说，格陵兰随时可以公投独立。那这个法令是他们自己谈出来的啊。那美国只要对这6万个居民啊，稍微啊像那个摆平那个委内瑞拉一样，稍微摆平一下，他们就会公投，然后独立。那独立以后跟美国签一个自由附属条约，那就变成美国的附属国，像帛琉一样。那他们就会把国防、外交、货币权都交给美国，那等于是跟交给丹麦是一样的情形，摩擦嘛，所以美国会拿到格陵兰，那丹麦政府当然会抗议啊，那你法律上你没办法抗议，那再加上北约其他国家也不理你，那欧盟国家每个人冷眼旁观不讲话啊，你们好好商量，那格陵兰就被拿走了。今天中东情势要带观众朋友赶快来关心到的是哈米尼现在已经正式的坐镇在地下碉堡里面了，要指挥全面的作战。另外一头，今天会持续来关心到的是美国的航母现在逐渐已经要杀进波斯湾了。另外一方面，还有战俘454枚已经上膛，而且川普喊话了，他说伊朗啊核武已经正式的离他造出来只需要2个月的时间。美伊在这个摊牌时刻，我们今天会来关心是会美国先打贪伊朗，还是伊朗先造出核武？今天会一起来做解读3个火线话题。今天我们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读的是，伊朗现在正式的进入在全面作战了。刚刚提到的哈米尼，除了坐镇在地下碉堡之外，今天也会来关心到，不管是在地下，其实呢，伊朗它也有秘密的这个藏飞弹的地方，而且是非常多的量。那影子航空则是在这个天空呢，它走私各种的武器，所以现在武器得到的速度等等都还算蛮快的。另外就是核进度了，现在到底如何了呢？伊朗真能撑过美以的第一波打击吗？今天会做解答。第二件事情，今天也会来看到是美国的武器已经全面上膛了，不管是林肯号快要到波斯湾，战斧巡弋飞弹，还有各种的战机，不管是 F-15或 F-35也都准备好了。这是第一波就要打贪伊朗吗？最后今天会来关心到伊朗现在核武的进度，因为呢，川普在论坛上面已经直接最新放话，他说伊朗2个月内就可能拥有核武了。那美国会不会直接干脆先下手，把核设施放在第一波打击就把它处理掉呢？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的来做关心。谈了很久的林肯号现在已经快要正式的开进在波斯湾了，预估在数小时内就会杀进波斯湾。现在欧洲的航空公司也都拉起警报了，要求说，航空公司啊陆续宣布不要飞往以色列跟波斯湾的航线了。另外一方面也被看到说，美国的运输机跟空中加油机也都逐渐的抵达在中东地区了。赶快来看到现在 X 网上面特别列出了美军在中东的火力网，一系列的从不管它的是航母、它的飞弹、它的巡弋飞弹到战机已经全面准备上膛。赶快来稍微盘点一下，包括林肯号搭载了6个战机的中队，并且有伯克级驱逐舰配备大量的战斧飞弹。现在预估呢，战斧齐射能力可以到358枚，如果再加上这个航舰打击群的话，可以高达450多枚。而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战机也都已经准备好了 ，F-35、F-15、F-16，甚至还有 A-10攻击机。那我们来看到伊朗方面也是现在喊说已经全面备战了。伊朗的方面则是准备的是，除了哈米尼坐镇碉堡地下化之外，他们有武器的走私线跟核倒数。赶快来也列一下，伊朗现在全面备战做了哪一些准备？哈米尼现在已经在地下碉堡指挥作战，并且传出他已经在这个碉堡里面选好未来的接班人选，以备不时之需。
而且另外一方面，他们在这个地下的基地也有各种的准备，尤其在7年前，他就已经在叙利亚跟伊拉克的边境盖好了这个地下的基地，主要就是用来储存飞弹、运送武器、支援伊朗跟他的附属民兵，更是向真主党来运送武器的重要路线。航空，我们来看到革命卫队则是透过民用的航空公司，他们可以规避各种的国际制裁，偷偷的走私各种伊朗所需要的，不管是武器、资金，甚至到设备等等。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特别盘点一下，现在哈米尼已经正式进入到地下碉堡了，是全面备战模式。而地下化，我们刚刚提到的，不管是藏兵这些飞弹、影子的航空走私到核武的发展，这种拖不垮的战争，会不会让美国进入长期消耗战？那美国这次寄出的各种武器，不管是航母、它的战斧 F-35，是威吓还是准备开打？小舰长怎么看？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所有的航空母舰除了福特号，它现在还在加勒比海之外，其他的都在这张表上，也就是尼米兹级的。那浅蓝色的，也就是最近有动态的部分那如果说我们看到在这一个在这个美国西岸的部分其实有动态的就是罗斯福号。那另外这边就是我们看到的林肯号，它已经进入了阿拉伯海了。那实际上来讲，它的战机的作战半径也已经涵盖了伊朗了那另外呢，比较特别的一件事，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也就是这一个罗斯福号。罗斯福号它已经从圣地亚哥起航了。另外还有一艘，也就是布希号。布希号它原来的位置呢是在这一个诺福克，也就是美国东岸的部分，它出海了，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的动态或消息，我们都应该怀疑例如说像这一个罗斯福号或者以及布希号都是后备准备要进入到前往波斯湾的部分那现在我们所看到的这一张呢，也就是实际上来讲在22日，那也就是多天前这个林肯号它的一个400海里的一个作战半径，其实就已经接近了，那现在已经涵盖了。那除此之外，我们讲到大军未动，粮草先行。那我们现在看到的，也就是有关于 C-17这种空中霸主的这种运输机，它已经从欧洲不断的像这个无论是约旦或者是这一个以色列进驻运输各种的装备那这种装备呢到底是什么？我们目前不得而知。而且实际上来讲，其实还有一个重要的，我们应该要看到这一点，那也就是迪亚哥加西亚岛的部分。但是很可惜的，也就是最近15天，迪亚哥加西亚岛它都是这个被这白墙也就是白云密布，我们看不到任何的一个部分那有关于刚刚我们讲到说那个可能的动作，其实都跟去年的6月17、5月之锤的状况有点像。不过这一次可能它的打击的目标点以及它的一个攻势会更为强劲也就是我们看到的这边就是林肯号。那这边呢，其实有很多的说法，像这张图，它上面写的是艾森豪号，可是艾森豪号现在才刚刚出发而已，它要到达地中海还需要最起码2个礼拜的时间，所以应该也不是。那但是我们刚刚讲到说有关于这一个伯克级驱逐舰，因为原来在这个中央司令部辖下，在这个波斯湾这边原来就有部署，所以它也可以作为第1级的一个目标是，那也就是其实伊朗早就知道它可能会面对这种打击了，这个已经大概这个图片已经超过5年以上了也就是 BBC 当年访问伊朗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所有的这个其实因为我们只截一张图它是一望无际的，通通就是它的
它的地下那个掩体里面全部通通都是这些弹道飞弹。那另外他们还进行过校阅的这个动作啊，所以我们说，其实美国跟以色列面对这个伊朗可能的反击，就像当年5月之锤之后所遇到的，我们看到哦，这个一个一个后面拖的白色尾巴的，全部通通都是弹道飞弹。那这些弹道飞弹为什么后来对于以色列造成重大的打击？因为以色列没有办法，大家不要认为这个是由铁穹，其实它有更厉害的，也就是大卫投石以及剑士2式、剑士3式，但是那个造价都非常昂贵，因为剑士3式它可以飞到的高度已经高达了2000公里，剑士1式是1000，剑士2式是1000公里啊。那也就是说，这么多弹药的一个耗损，无论是2式或剑士2式或剑士3式，还有美国部署的萨德，其实这一些累积起来都是天价，而且它的数量不足。至于说他们现在要攻击的这个，可能是就是有关于地下核设施的部分。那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是上一次被攻击的纳塔斯的部分了。可是现在他们挖了一个更深的，也就是之前的碉堡克星的范围的攻击的有效范围更深的，那也就是这一块啊。那个也就是美国为什么这么急于动手，拿着一些就是伊朗内部的问题，然后就来做事。其实真正的目的是因为他们要遏制伊朗的这个核弹的一个研发。是，确实哦，川普已经说他预估2个月内伊朗就可以造出核弹。针对刚刚的同样的问题，委员要怎么看？美国大军调动有威吓的成分，也有实际要进行攻击的计划，但是这里面啊，真正的关键是到底美国的情报灵不灵？如果美国情报很灵，它会很迅速的进行攻击，那也可以很迅速的撤退。那如果美国的情报不灵，那可能要拖一段时间。情报灵不灵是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些教士集团的领导人大概有30个人名单是在美国的铲除的名单上面。比如说哈米，你躲到哪里，你能不能知道？尽管它地下碉堡，美国有钻地炸弹有各种方式可以来进行攻击。如果没有办法把这30个教士集团的头目给铲除，那伊朗的这个问题还是会一直存在。伊朗的问题就是教士集团贪污腐败跟动不动就是要恫吓其他国家的问题那第二个就是革命卫队的头目也有50几个人那为什么说这50几个革命卫队的头目加上30几个教士集团头目一铲除以后，伊朗就会风平浪静，回归正常？因为这些人都是阿塞拜疆人，这是伊朗很独特的历史原因，就是满清皇帝少数统治多数。伊朗人没有一个人当中国大陆官，通通是满清皇族，你就知道这个很特殊。所以只要这一些人铲除的话，他的整个国家的权力就会回归到民选的总统、民选的国会跟民选的政府身上。他不是没有，而是什么？他根本就是摆个样子的。而真正的什么？这个总统不是位阶最高，也不是权力最大，反而教士集团不用选举的，位阶最高，权力最大。那教士集团是靠他们组织的革命卫队来保护，来进行恐怖统治。那目前这个整个伊朗的国家的石油收入是怎么分配你就知道他为什么要控制这个国家，因为伊朗的那个财政部只收到30%的收入，另外40%归革命卫队，30%归教士集团，你就知道这个集团贪污有多么严重。对，所以面对这个状况呢，美国除了说目标可能要攻击核设施，目标可能也要攻击他的导弹库，但更重要的是铲除这80个人才是他美国的当务之急。而且这80个人在伊朗的社会里面也失去了他的威望了，所以现在铲除是个好时机。可是问题是你情报到底灵不灵像以色列在铲除真主党的时候，那情报准到了不可思议的地步。那你现在能不能对伊朗有这么准确的打击力？如果有的话，美国就会很快的动手而且这个动手，中国、俄罗斯又不能说什么因为中国、俄罗斯自己也知道，
这个伊朗这个教士集团已经到了满清末年了。是第一个你是少数民族，第二个你是外来人，第三个你透过回教去控制这个国家，反而大多数的伊朗人是被统治的，只能选出一个没有权力的总统啊，所以这样的一个特殊的环境是给这个美国很好的机会，只剩下看情报灵不灵而已。好，所以美国的目标很清楚了，包括了伊朗的重要的80位领袖，还有导弹库跟核设施。尤其现在川普说了嘛，在2个月之内，伊朗就可以拥有核设施。所以美国会不会趁这一波的打击，首要目标就直接瞄准在伊朗的核武呢？还是有可能这个只是要打战的一个说法？杨老师怎么看？我们先看去年6月。应该是22号，就是美国对于伊朗的几个核设施，主要在3个地方，一个叫纳坦兹，这是最主要的核设施场；另外一个叫福尔多，也是一个核设施跟研究中心；还有呢，一个叫布什尔的核电站，进行用 B2 轰炸机，用 GBU-57的巨型炸弹，就是穿下去。我们到时候那个时候都看到，就是有很多那种洞穿进去。那当然，第一时间川普宣布是一个大的胜利。虽然后来我们听到美国军方有一些说法，说好像没有真的铲除掉伊朗的核设施，可是看到了9月份的时候呢，《纽约时报》综合了一些各方面的这个评估，那觉得这一次的轰炸对伊朗是造成很严重的这个核武发展的重创，大概过去这15年来第一次使得伊朗失去了制造核武的途径。那途径指的可能就是来源、设施、浓缩铀等等之类。那到底现在它还有没有核设施？我个人觉得应该某种程度还是有，人员也有一定的存在。那有没有意愿或者是这个时机点再去重启？其实应该被轰炸之后第一时间他就思考到重启。这一阵子的内部的动荡会不会使得革命卫队最高领袖想要再重启？我觉得只有加速，因为他们知道对他最大的威胁可能不是来自于内部，而是来自于美国和以色列。因此，美国当然也看到这些讯息了，以色列当然也看到了这些迹象。你人员的调动啊、物资的移送啊等等之类，都很清楚可以掌握到的。所以，川普大概才会说2个月。但到底到什么程度，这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因为有时候这个程度跟细节决定很多东西。可是，其实对川普而言那我觉得一旦有这种疑虑，对一个像有核武准备的这种你的对手，你只能够用最宽松的角度来去做评估，你不要问太多的细节，因为一旦他真的有核武或者他做起来之后，那整个局势就改变。因此，现在他如果可能会打的话，我觉得大概3个原因。第一个就是针对核设施，要阻止你现在继续去发展，那这当然消灭这种未来的隐患。那第二个当然一种警告，但这个警告其实跟打击的第2种可能也是，他除了核设施，他会不会去打斩首，对，或者是军事设施？那这些作为跟打核设施一样，其实也在推动政权的改变，也就伊朗内部政权的改变。他不用地面部队，他用打核设施的名义，他用斩首的方式，然后推动伊朗内部的这种动荡，然后呢政权的改变。当然还有一个就是他要保护美军的基地跟以色列，这个也就是说在针对核设施上面他的这个评估。不过我们现在可以回过来看当初去年6月22号美国轰炸伊朗的核设施可以说只能这样评估，打得不干净，对，一定留下了一些东西。那现在呢又有重启的可能。